老师们好，我叫 Mima Kim， 我来自澳大利亚悉尼。我朗诵《小母鸡种稻子》。小母鸡想种稻子，它问小鸭爸爸：“你愿意和我一起种稻子吗？”小鸭说：“呱，种稻子太辛苦，我怕坏鸟。”小母鸡只好自己种稻子。禾苗长高了，小母鸡问小猫：“爸爸，你愿意和我一起除草吗？”小猫说：“喵，除草太辛苦，我怕小气泡。”小母鸡只好自己除草。稻子熟了，小母鸡问小猪：“爸爸，你愿意和我一起收稻子吗？”小猪说：“wink， 收稻子太辛苦，我怕弄得满身土。”小母鸡只好自己收稻子。小母鸡把稻子打成米，做了又香又甜的白米饭，送给小鸭。小鸭低下了头，呱。送给小猫，小猫羞红了脸，喵。送给小猪，小猪说：“wink， 明天我要跟你一起种稻子。”谢谢。